大家好无，我名是林佑金。前日咧，我翕个 video， 是要甲大家讲我搬戏，我 suka 搬戏。前礼拜我搬一个戏到罗龙一间，到槟榔是一个阿嬷戏来。罗龙一间古摆咧，到槟榔是叫咸门町，较边规家路是人卖咸糊的，人拍咸糊的。That's why 会叫罗龙一间。罗龙一间是看哪字？罗龙一间福建字是叫咸门町。我希望大家会互我机会appeal到台湾去。台湾的福建甲槟榔福建 almost 相像的。我人会讲福建话大字，讲我细汉到大汉。我还没福建话我袂讲，特别咧我毋是福建人，我是潮州人。特别潮州话我无咩会讲，我会讲淡薄。潮州话甲福建话本淡薄相像，还没事我要搬去。最近咧，我看一个戏名 Dear You， 人唱潮州歌，我有一个 inspiration， 无讲 inspiration to 搬去马来亚、甲台湾、甲中国有名声好甲搬去。我人马来的人无咪讲福建话，无咪讲潮州话，所以我人的 dialect 是来比较。我人的youngster咧，少年人特别有一个 passion。来学这个福建话甲潮州话被弟弟大人讲，被弟弟支持。福建话甲潮州话是要紧。我若做工做嘛过来from中国来马来亚是要讲福建话、潮州话。Before 我人讲闽南话甲 Mandarin， 我人讲福建话甲潮州话。马来亚、新加坡、印尼来了是讲福建话，到美丹。我希望咧，我会讲福建话。我特人了解虾米是福建话。前日的人无讲福建话，因为because 伊爸母无教伊人，伊的厝内无教伊人，也袂管是讲福建话。感谢大家。我系了愈会讲讲，แต่愈人袂适合无会，就在无会 Big Boss 一个 entrepreneur 的路。我的岁数无安尼老，我无到34岁呢。特别我希望咧，愈会互我一个机会。来搬这个戏，就是 main actor。伊无这个机会，我做 actor 袂使。特别咧，我是要suka 做 main actor，所以希望咧，互我做 main actor。OK。